观看奇思妙想频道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。5月25日发布的关于24伏保险总是烧的在线指导视频，只是讲了完成的结果，没有讲这个项目的背景。实际上，这台设备共维修了3次，第一次是3月6日由当地的一家美国公司维修，第二次是近2个月前由高级会员单独维修，第3次是5月23日在线指导这位高级会员维修。这期视频是将这3次维修做一对比，使大家了解维修行业，对你今后维修提供一个参考。设备资料同5月25日发布的关于24伏保险总是烧的在线指导视频，这里不再赘述。这台设备的第一次维修是由芝加哥当地一家美国公司承担，故障现象是不治了，图一给出了详细的明细，收费合理不合理另说，但是我喜欢这种清楚的明细。在图一中，我隐去了这家公司的名称，只圈出重点部分做以说明。图一绿色圆圈是项目进行的时间，图一紫色圆圈列出了收费明细。收费第一项是人工收费，按每小时145美元计算，共计3小时，各州收费标准不同，一般在100至200之间，所用时间跟完成的工作有关，我在稍后给出它的工作量，大家自己评判。第二项是所换变压器，如图4所示，在网上其价格在40至120之间，与购买网站和到货时间有关。图2是某网站的订购价格。第3项是添加222，收费是按第一个1磅是按每磅175收费，其后的每磅按165收费。这一项各地标准有所不同。第4项是过滤器收费，正常收费。图一黑色圆圈是给出的建议更换此设备。空调行业利润率最高的有3项，一是更换设备，2是更换电容，3是添加冷媒。作为用户，是否更换设备需慎重考虑，根据情况而定，能修好就没有必要换，不要被忽悠。据用户讲，更换掉此设备，这家公司给出的价格是25000美元。这只是一台5吨的普通商业空调，观众群中有很多就是空调从业人员，可以给出当地的更换价格范围。图一红色圆圈显示的是检查内容和所做的更换。换了过滤器，检查制热系统时发现没有24伏电压，换了变压器。检查制冷系统时发现缺冷媒，添加了1磅222，并将原图3所示位置的保险拆下，换上图3所示电线。维修结束，给出系统正常工作的结论。此台设备原装是采用40伏安的普通变压器，并配有图5红色圆圈内的汽车保险。根据第3次维修检查出的故障源是24伏火线绝缘损坏，会造成漏电甚至短路，因此推断原变压器是烧了。如果按照原规格变压器替换，因为故障源依然存在，还会发生烧保险和变压器的情况，于是就换了目前的75伏安自带熔断恢复的变压器。如果漏电稍大一些，也不会烧变压器，因为是自带保险的变压器，可以用图3所示的导线替代原保险。它的错误之处是，在没有查清导致变压器烧掉的原因之前，只是简单的更换，同样的故障还会发生，这才有了第2次维修。第2点是添加冷媒的判断是否准确。目前检查的结果是冷媒添加量过多，由于第2次维修时据讲也添加了少量冷媒，目前的冷媒量过多，无法判定是哪一次添加造成的。第2次维修是由高级会员独立完成的，故障现象是不工作。检查时发现设备入口的闸刀开关处于断开位置，如图1所示。据户主讲，第1次维修后没过多久系统不工作，户主自己关掉了图1所示的闸刀开关。这位高级会员初步检查后发现图2保险丝插座是一根导线，于是换了保险丝，如图3所示。合上闸刀开关后，系统能正常工作。全面检查发现冷凝器和蒸发器表面很脏，进行了清洗。根据他的判断，觉得冷媒量少，添加了少量冷媒，具体多少不详。存在的问题是2个星期左右，
图3红色圆圈内的保险就会烧掉，已经换了多次保险。第3次维修是在线指导这位高级会员，故障现象是前述2个星期左右烧一次，如图1红色圆圈所示保险。经过查找，发现24伏火线绝缘层有破损，如图2紫色圆圈所示。这个是真正的故障源，可以印证为什么变压器会损坏和保险不断被烧掉，就是因为这一破损是导线与机壳发生接触的程度取决于设备的振动，由于属于漏电而不是完全的短路，这才会导致以上故障现象的产生。第3次维修完成只过去了4天，一切正常，我们可以长时间的去观察以验证。但是从以上分析以及目前的结果，图2所示的火线绝缘层轻度损坏就是故障根源，图3是系统运行稳定后的压力相关参数，结合启动过程中这些参数的变化情况，可以肯定冷媒量过多并有管道堵塞。图4是室内出风口温度值偏低，根据图3和图4的显示结果，目前制冷系统可以暂不做调整。从以上3次维修的过程可以总结如下：从维修质量上讲，第3次最好，即在线维修指导最好，因为确实找到了故障源并予以绝缘处理。从规范上讲，第2次好于第1次，因为添加冷媒前，规范的做法是先检查过滤器、冷凝器和蒸发器。第1次维修只是换了过滤器，而第2次维修清洗了冷凝器和蒸发器。据讲，这2件已经很脏。对故障源的判断上，第3次最好，第1次和第2次相当。第3次维修根据故障现象确定了正确查找方向，然后进行查找并查找出。从第1次和第2次的维修过程没有看到有查找线路的记录。另外就是是否需要添加冷媒以及添加量多少没有把握准。根据目前的结果看，冷媒量过多是一个不争的事实。从收费合理上讲，第3次最为合理。据这位高级会员讲，与户主谈的是维修好后的付费。这里虽然不便公布具体收费多少，但是收费一定是合理的。从图1和图2的测量结果看，出风温度偏低，高压和过冷过高，而超热偏低，说明冷媒添加过多，制冷管道内部有轻微堵塞，目前可以不做调整。以上详细介绍了3次维修的全过程，目的是想让大家了解空调行业的一个现状。作为从业人员，要切实提高技术，准确确定故障源。没有查到故障源前，不要草率收场。作为户主，要懂得一些空调基本知识，知道维修了哪些地方，是否维修好。尤其是决定是否更换设备的时候，一定要多加思考。更换设备是目前利润率最高和最简单的工作，甚至有的维修人员在修不好时建议你更换设备，这时需要更加注意。